想这样活着，我不想这样活着，我不想这样活着。慌慌张张，匆匆忙忙，为何生活总是这样？难道说我的理想就是这样度过一生的时光？不卑不亢，不慌不忙，为何生活总应该这样？难道说60岁后再去寻找我想要的自由？秀罗兰姐的蓝色妖姬，三 K 啊！大家跟上节奏，送蓝色妖姬啊！大家只用帮阿修点那个加火就好了，咱们不要点冰，好不好？都听话哈，都听话，不要点冰，点冰对于主播来说没什么好处哈。我们就点火，好不好？点火哟！夜空中最亮的星。